哦，它的你先讲一下你要做什么调好，酒。这个是那个小熊软糖，通常呢，它可以就是泡1-2个礼拜，让小熊软糖整个就是吸收，就变成正常的糖。所以这个女生的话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呢，很多女生就觉得这个是普通的糖，然后。哇哦！等一下！那他要把酒加进魔兽汤里吗？我不确定。哇！我觉得是你音乐的问题耶。我音乐，那你不要戴耳机啊。那个 BGM 很想睡觉，我需要 WWE 的音乐。你又在偷吃小熊软糖，再吃一口。好辣哦！等一下，好辣！我又再吃了5个。哦，我不行了，这差不多了。那个加了吧。我要先下线了，我不行。我直接干咯。然后弄完了之后，我晚上就陪你们 ，OK？ 你这样说的会害羞，会怕你们因为太习惯，所以就。对啊，反正我就是没有威严的萝莉啊。怎么样？女生的话要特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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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生的话要特别小心，女生的话要特别小心。怎么选米奇耶？小熊软糖泡发感，你说吧。不是，我没有你学米奇，米奇我也会啊，曾志。大家好，我是曾志伟。米奇不谬误。欢迎志伟哥提告殴打。